国姓乡大基社区发展协会推动社区营造工作真侪年，主要以老人福利关怀、妇孺权益照顾，另外嘛，争取真侪农村再生建设。虽然第一届参加南投县政府社老处的社区评鉴，不过因的社区营造工作是真受肯定。未来希望透过社区工作提升老人照顾、社区共餐、加强妇孺权益宣导，争取更加侪农村再生计划。国姓乡大基社区推动社区工作真侪年，虽然老人人口的比例真高，这几年伫政府的辅导，加上社区干部努力推动，社区营造工作进步真侪。大溪社区可以说是我们国姓乡是三村十六个社区里面后来居上、表现相当优异的一个社区之一啊。它无论在各方面的表现都很好。我今天也还非常开心哦，我看到我们大溪社区的返乡青年哦，年轻的朋友们来走入到社区，来接触到社区，来经营社区哦，我想这都非常难能可贵。为了要带动社区的发展和建设，第一次参加管护社路处的社区评鉴，得到评审委员的肯定。我们其实看到大溪社区就是有蛮多的进步，包括他们把一些荒废的地方就是做一些就是改造之外，那他们也从就是去年开始试办据点到今年的正式开办据点。那另外今天也看到就是大溪社区就是虽然是第一次参加评鉴，但是他们在资料上的整理都相当的完整跟排序的蛮清楚的。未来我们希望我们的社区最主要就是要吸引咱这外地返乡这青年哦，回来咱的故乡。我们就是要做一个三生共赢的这个社区哦。第一就是咱有这个足稳定的这个生计哦，很稳定的这个生活，加真好的这个生态哦，共创这个三生这个社区。面临社区高龄化问题，专家学者嘛建议，未来会当在老人福利、妇幼的照顾方面，投入更加多的心力。和社区发展的目标更加明确。大溪社区呢，今年才正式开办关怀据点，所以呢，已经有将近二十几个长辈哈、在这个地方，然后在这边有很多的健康促进跟提供餐食的服务哈、我觉得这也是他们希望他们呢，能够因应长辈的需要，将来呢，这个据点的时段从现在一个时段哈、慢慢开的越来越多。为了要和社区发挥更加侪功能，国姓乡公所全力来协助社区的推动。未来希望透过社区的工作，提升老人的照顾，加强妇孺权益，还有争取农村再生的计划。记者黄龙坤采访报道。